Amen。 来，这个时候我们每个人关上我们眼睛，我们做一个开始的祷告，我们就请赖王秀莲蓝传道、上台，来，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今天是非常特别的日子，乃是你所定的日子。主啊，你差遣你的仆人来到我们当中，主啊，我们知道有你美好的旨意。主啊，我们也祷告，求你的圣灵今天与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们同在。当我们赖王秀兰传道分享的时候，主啊，打开我们每一个人的耳朵、眼睛、属灵的心，让我们和你同在，让我们和你同心，让我们和你同行。我们感谢你，把弟兄姐妹们交托给你，把整场聚会和神仆人赖王秀兰传道也交托给你，求你祝福，求你保守，求你带领，求你开启。我们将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我们起说阿们。来，我们掌声欢迎。信耶稣的弟兄姐妹牧长大家平安，我今天有机会来这里来见证神的荣耀。我是一个残醉半睡的人，今天能够来到这里是神的恩典。好，我当时是拜得非常严重，我拜了20年，非常严重。所以我们先做一个祷告。天父，感谢你，谢谢你带我来到这里，有机会来见证你的荣耀，因为你是那一位又真又活的神。所以我们看见这个教会有你的同在，你在这里掌权，你在这里做王，你也祝福这里每一个来到你面前的人都要把宝的回去、让他们在这里领受你那数天的祝福。我们要谢谢你，谢谢你让孩子要说的话是我当说的、不当说让我不说，说的是按着你的旨意来说。谢谢你掌管我的口，掌管我的舌头，那我说的是你圣灵的话，不是在我的里面。谢谢你，我自己不能说什么，但是在你凡事都能，请你让我说的是每一个人的需要。感谢你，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我今天有机会来到这里跟你做见证，我过去是什么？是一个、拜偶像拜20几年的人，好，但是因为为什么我得医治？这本书是我们全家人得医治的见证。好，让大家能知道说耶稣怎么样像我这样的残废人得到医治。我女儿她那个胎记瘤医生说不行的，怎么得医治？很多得医治的见证都在这一本书。好，那第二本书呢，是我怎么为台湾祷告。台湾9.1大地震那么大，那台湾已经那个快要裂成两半了，那神叫我像以西结一样右边躺2小时，左边躺2小时，来为台湾祷告，他医治台湾，怎么样台湾才有今天？就是上帝叫我、来见证说，神透过祷告会帮助整个国家的。所以我相信你们这个国，你们这个教会取的是什么？灯塔教会，就是在新加坡的灯塔，在新加坡的灯塔。为什么我能够来到这里？因为我们这个 Summer 他们夫妻到台湾，他看到我的书的时候，遗嘱更亲那个书，他想说我可以跟主这么亲密，所以他邀请我来。我说我祷告，神要我来我会来，神不要我来我不会来。我到哪里去我都要祷告，神要我去的我才去，渴慕神的人我才会去啦。好，所以我相信你们是渴慕神的，所以神才会差我来见证他的荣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神是真的。我就是因为过去拜得很虔诚，40-50个医生医治不好，但是有一天我是在婆婆吐血，我就去为她服侍作业，在那照顾，回来小姑替我回来冲一冲一澡，我就在过去，我看到阳台干了，我说主啊，我说天哪，你有眼，你不会让我活得比死还痛苦，我相信你会救我。第二天就有一个声音，我2年不能睡觉的，我都晚上看天花板看到睡着的，
但是有一个声音告诉我，只有耶稣能救你，因为我拜到无路了。他说只有耶稣能救你，我一出看没有人啊，只有我现在呼呼大睡。他怎么会有这个声音呢？后来我在想，若是真的这一位神能救我，那救我救我一家有什么不好？不管我试试看好了。所以我就这样来信耶稣。我打电话跟他讲，跟那个邻居讲我要信耶稣，他吓坏了。他说你拜那么虔诚人怎么可能信耶稣？我说可以，耶稣说他可以救我，那我要来信耶稣。所以他才把我 叫我到他的教会去。但是没有，我还没去。他说你要接受哦，要先节制。我说好，就一个传道来帮我节制。电话中哦，我在节制中我一直哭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哭，哭到好，他告诉我说，从今天开始你不能再拜哦，你那个偶像就没有效了，好，你不要再拜。我说好，我既然拜没有效了，我就不拜了。但是我还忘记一点，像前一天晚上，我就说好。既然我要信耶稣，决定要信耶稣，我就说我把那个最后一餐给他拜完，好，我就煮了。我本来每天早上一碗饭，还有姜，还有盐，我都是这样拜偶像的。每天早上念经啊，就是拜这些偶像。后来我说你们要赶快走，我要信耶稣了。最后一餐给你喂一饱，又一饱，你们就要赶快走，啊，我因为我要信，要坦然信嘛，我不要说我被逆来信，我就跟他讲说我要信耶稣，你们赶快走。所以我拜完了那一天我就接受耶稣了，啊，那我说因为我知道连祖宗我也是这样讲啊，你也不，我要死了你也不能帮助我，那你也要走。为什么？因为拜跟着我根本看不见嘛，啊，所以 我记得说我有一次我过年没有拜他，哦，他就捏我的脚，让我两个脚长了个包这么大，就淤血。那我想要奇怪，我拜的就是邪的，那怎么出去呢？拿走了，拿不走了。那些就有办法。后来耶稣才告诉我，只有他能救我，所以他没来帮我除偶像。帮我除偶像，我就想，怎么会想呢？我说我拜没有平安，他可以除掉都没问题。那这个神比我的神大，我是这样想。这个神比我神大，因为我拜没有平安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他还可以把它除掉，那真的是厉害。我说这个神才是我要的，所以我就这样来信耶稣。但是因为我知道说我们信耶稣以前呢，我们拜偶像的，当我们来到神面前，我们一定要说主啊，那我要怎么。后来他就说你亲近我，我就亲近你。那我在这个亲近耶稣的时候，哎，第三本呢好像没有第三本嘛，有在这里。第三本是福音，当初我拜的很虔诚的时候，信了耶稣，我的膝盖常常问题。那耶稣 就常常来造访我，但是他造访我是我知道开始我还看不见他，他来造访都是香膏，哇，他来到你的面前，那香膏非常的香。我说哇，主啊，谢谢你这么香膏，可是我看不见，请你让我看见好吗？那我看到你如何帅啊？人家说主耶稣很帅啊，那我说你让我看见。后来慢慢让我看到图片，看到他图片看完以后，哎，他看活动的，好像有一天他来造访我，他说要教我跳舞。我说我最讨厌跳舞，我不跳舞。他说为了你的膝盖，我膝盖是吃车祸，骑机车摔倒，两个膝盖躺两个月，所以那个膝盖不能跪，很不舒服。所以他说我帮你，你跟我一起跳舞，你会脚得医治。哎，真的，跟他跳几次舞，我脚就得医治了。好，我才能踏门出去。但是那个医治还不够一个完全，但是我知道说主要我一继续依靠他。哎，有一天我看到在聚会中，我看到天使从空中来降下来，拿了两个膝盖，他说这两个膝盖给你，好，一个礼拜后看果效。哎，真的一个礼拜后我可以跑了，啊，我可以跑了，开始是可以走而已啊，现在后来可以跑了，我现在可以跑，以前不行，以前走路是这样子，啊，一直好是可以跪，啊，但后来主一直一步一步的医治我。那这一本书为什么有一只鹰跟这一个？后来我看见耶稣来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常常会来召唤我，召唤我叫我跟他飞。他说你要飞到最高点，你才能到天堂。我说我要怎么飞呢？他说我教你。
他就开始这样啊，这两只飞鹰是他给我的图样啊，好，他就这样子飞，啊，他飞，飞鹰带我飞，他我带你飞，你不要怕，就带我飞飞，就把我倒下来。第三天把我倒下来，我说主啊救我，你不要这样给我倒下来。他说你放心，你会飞，你有翅膀。我说有吗？他说有，你回头看。我一回头看，哎，真的我有翅膀哎，我就开始跟他飞了。那他就飞在地下接我，他怕我摔下来，他就飞在底下接我啊，我在上面，这只小鹰就是我。好，所以后来我们两个人收回来，恢复人的样式了。主耶稣坐在阳台跟我聊天。他会跟我聊天，他说你要常常学习会飞，以后我会带你到天堂去飞。我说好，所以我这一本书里面跟耶稣开始亲密，从这里来的。好，从他来造访我，他跳舞医治我的脚以后啊，怎么样来经历他到天堂去。好，那第四本书呢，就是我开始到天堂咯，我已经有开始到天堂了啊。这本书是我耶稣说你看，耶稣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这个城堡，他说你看这个城堡，将来我要跟你讲话的时候就要带到这个城堡跟你讲话。我说真的吗？他说真的。后来哦，真的哦，火车火马都会来接我去啊。后来他就带我到天堂去，到这个城堡去讲话，每次他就会告诉我一下怎么样服侍神啊，怎么样跟神的跟更爱他，更加亲密他。所以我都晚上起来亲近他，因为白天要工作，所以我都是你可以不睡觉，我可以整夜陪他，他可以来造访我，他来造访我都是我都会十二点等到两点，他两点就开始，两点后就开始出现，回来陪伴我读圣经，来教导我，好怎么样跟他更亲。那我本来我是不写这个书的，我不写这个书的，但是他说你没有见证，人家怎么知道我这个神对你这么好？可以跟人类这么亲啊，我说好，那我就写，要不然我不敢写啊。你写谁相信？对不对？你没有你写出来会能有信吗？神说信的人就信，不信就让他不信。他就这样告诉我，所以你要写出来，让人知道我怎么样可以跟人这么亲。所以我就写《以我更亲》两本。啊，第一本就是飞鹰那一本，那刚开始遇见神。第二本这一本呢，就是常常带我到天堂去了，好，常常带我天堂去教我啊，这是天堂里跟他相处啊，带我去什么？去那个溪流玩。我跟那个时候才这么小，可以泼水，我们玩泼水哈，在溪流玩的玩水溪水可以泼水。那个小孩，直到我现在第五本书来，天堂实况。这是耶稣，这是圣灵，这是天父。我就这么小，才国小而已。他带我到哪里？到天父花园。天父花园好漂亮哦，无止境的大。那这一个，这一个是我那个时候才国小而已。好，那天父的脸是不能看到人，好，所以他用背面。我们在天父花园三位一体的神与我们同坐席，所以他带我到宝石工厂。好，那个什么叫宝石工厂？他就是说这个地方是禁地，没有人可以来，但是你渴慕，我会带你来看。他就开始我们往溪流走，走到第一站有贝壳，我说哇，这里也有养贝壳。他说不是贝壳，你等一下看一下。等一下他就打开给我看，是珍珠，非常大的一颗珍珠，有红色有白色。那我就他就说往前走，我们再往前走，黄金。好，但往前走的时候都是宝石，宝石工厂天使看我们到的时候，拿了一大堆一大盘出来给我看，哇，那个宝石真的，我以前很喜欢黄金，很喜欢宝石的，一到天堂去，地上的不如天堂啊，哇，天堂这么多，为什么要纪念地上的呢？后来我就慢慢的往这一方面走了，我不再去纪念这些宝石跟黄金，我现在把黄金都卖掉。因为天上的比地上的好，所以太多了。他告诉我说，这些都是要做什么？像玛瑙啊，很多我们启示录二十一章不是有说到十二种宝石吗？就是那些都养在活水里面。他要盖什么？盖神所住的仆人的房子，盖那一些为他委身的，愿意付代价殉道的，那房子是什么？有一种房子，
一种是一二的平房的房子，第二种呢是白屋，第三种是别墅，第四种是黄金宝石盖成的那种城堡。乐园，乐园其中一个有五种乐园。第一种乐园呢是今天点水里去的，明天 那在那种花园乐园呢是那些有做足一点小工的，再来在那一种白屋的乐园呢，它是白屋，那我公公的乐园是红屋，哎，因为它都别墅型的，乐园里面都有房子给他们住，啊，吃都有啊，什么都有，哇，那些吃的吃的饱饱的，但是我公公他们都连天上没有老人，你去看他都是年轻的，哎，天上没有老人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人肉体活会有老，在天堂都是圣，都是灵，圣灵不会老，是年轻的。所以你们看我的书就知道，我把经历天堂的事都写下来，马上写下来。主说你赶快写下来，有时候我们会忘记，对不对？会忘记的。所以你写下来，写下来，这个是实际，这是实况啊。真的在天堂看完写下来的，都是一些第一线的啊，第一线的书。所以你们渴慕跟神更亲吗？渴慕的人就试试看，买回去尝尝看。真的是怎么样？末世主要造访我们每一个肢体，像雷克乔纳讲的说，末后的日子会更多人上天堂去得启示带下来，帮助地上的弟兄姐妹。好，所以不是我上去，现在我的学员，这个第六本书的，啊，第六本书，第七本书，你看我长大了，对不对？我长大了，我变金头金色的头发。我长大，我在天堂长大了，我们的灵长大了。哦，面对耶稣，面对我的时候，就是要面对人了。啊，以前第五本是侧脸，现在正面。你看他在香水玫瑰花园跟我同坐一席。好，耶稣，这个都是天堂的实况，天堂画下来的书。那第八本呢？这个神所应许的话是这本神所应许的话是天父来造访我最多处的，最多次的，因为这一本书是。神所应许的话必成就，所以天父自己说的话他必要来成就，所以他一直带领我。他最造访我最多的就是这一本书，是天父。那这一本书呢，耶和华以勒是有掌权，有这个那个双倍的恩膏祝福在这里。耶和华以勒是为神预备，这是耶稣的城堡，这是七彩山。我们不是说 有七彩虹吗？就是从这里反映出来的，在耶稣的城堡旁边。那耶稣在这里，圣灵在这里，与我同坐席，两位天使。他的城堡没有多少人，只有天父跟耶稣，还有一个厨房的，还有两个小天使。啊，我去都是两个小天使在服侍我。啊，二楼是我所有衣服放衣服的房间，是最美的地方。哦，我常常换了美丽的衣服去圣殿造访我们的神。刚才你们敬拜耶稣在我们当中，为什么？他我跪下来敬拜，就是因为是活物，天上是活物。我们的敬拜是对齐天上的敬拜哦。你不要小看主日，主日的敬拜，神有没有同在？你可以这样看就知道，这个教会神同在。所以我刚才跪下来，就是以是活物，是二十四位长老一起服服敬拜神。我就看他们服服敬拜神，因为天门是打开的。这里天门是打开的，上帝可以随时上去下来。所以你们这个教会灯塔就是要做整个新加坡的灯塔，希望你们祷告要有火烧遍整个新加坡，使新加坡复兴。因为神给我钥匙，就是要我来这边分享祷告，成就这一个灯塔，让整个新加坡有这样的一个灯塔来照亮整个百姓，使这个亚洲是这一个国家成为基督的国家，愿不愿意？啊，这是神所祝福的，好，神所祝福的。所以我从第三本书《两只飞鹰》直到现在第九本书还在制作，总共都是每次我都到天堂去领受下来写，但是不完全写下来。我可以天天上去，你写不完的。我写生上帝要我写下来的。好，我写上帝要我写下来的。我们的灵是上帝的，他随时要把你提上去，很简单。但是你的灵要跟神的灵 touch，
若是你的灵跟神的灵没有结合，你跟他碰，他碰你都没感觉，哎，所以我们信耶稣目的就是什么？天国，我们都是天国的子民，信耶稣是不是要得永生？对呀，那提早回去看啊，很好，不是不好。所以雷克强那说，他去这一次去，有一次去八个小时，他看到好多人上去又下来，他才知道说，我就知道说神跟我讲的话是对的，因为他有说未来我要造访我的儿女，我要造访我的儿女，造访那些渴慕我的人。所以你们渴慕吗？你们渴慕，他会造访你们。哎，真的，教会现在神在选教会哦，以前在选弟兄姐妹，渴慕爱他的人是要从心灵。你心里跟神没有关系的人，你要进天国吗？你到那边去，你看三位一体那个光，你就会退的。所以你们要爱主、爱父、爱圣灵，三位一体都要爱。因为我去天上，常人家说三位一体，对不对？那什么叫三位一体？我一直在疑惑。我说：“首先，什么叫三位一体？你告诉我。”他说：“我带你上去看，就不会疑惑了。”他带我上去看，三位一体的圣灵，神、天父坐在宝座上，耶稣坐在他右边。但是他下来接见我的时候，我里面的圣灵出来，就坐在天父的左边。所以与我同坐席就是这样啊，圣灵是住在我们里面，在天国是三位一体，天看到天父会看到耶稣，看到耶稣会看到天父，他们长相是一模一样，是年代不同，胡子不同，头发不同，脸是一模一样的。你看到天父会看到耶稣，看到耶稣会看到天父，那你看到耶稣，看到圣灵会看到耶稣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三位一体的神是一致的，所以才是教会三位一体啊。好，有那个体，他们真的有灵体。有人说异端不是，因为他有一个灵体，那为什么坐宝座？他不显给人看，显给人看有一些不能给他看，他用火。神不是烈火吗？是，他用火，那有时候用灵体。我亲眼看见天父啊，亲手摸他，是可以的，不是没有，你们试试看。你买我的书回去看的时候，你说主我也要见你，他会来造访你的。只要你们渴慕，你们要不要渴慕？渴慕就有。好，我们这一群在这里的心腹都有经历的。我的书里面第六本跟第七本，第七本没有，第六本、第八本、第九本都有见证的。好，很多弟兄姐妹的见证都写在上，写在这一个书上。所以我想说，我今天简单介绍这一些，那我要来讲真理了，讲保罗怎么样得救，在大马士怎么得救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一个罗马，这一个使徒行传，使徒行传第九章，使徒行传第九章，我们来看第一节，第一节到二十二节，看保罗怎样经过逼迫基督徒，怎么后来被耶稣拯救了，他为耶稣发热心。我们来读好吗？来，一起，我们从使徒行传九章一到二十二节来读起来。像主的门徒口吐哀喝的杀人的话，去见大祭司，求文书给他大马色和会堂，若是找着信奉这道的人，无论男女，都准他捆绑到那耶路撒冷，准他捆绑到耶路撒冷。那他就扑倒在地，听见的声音有没有？不对吗？还没有换。听到他的扑倒地，听到他的声音，对他说：“扫罗，扫罗，你为什么逼迫我？”我们一起祷，一起祷，一起念好吗？来，他说：“主啊，你是谁？”主说：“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。起来，进城去，你所当做的事，必有人告诉你。同行的人站在那里，说不出话来；听见的人却不看见。”扫罗从地上起来，睁开眼睛，竟不能看见什么。有人拉他的手，领他进大马色。不喝，当他下大色的一个门徒叫亚拿尼亚，
主在异象中对他说：“亚拿尼亚。”他说：“主，我在这里。”主对他说：“起来，往直接去，在犹太人的家里访问一个大数人，名叫扫罗，他正在祷告，又看见一个人名叫亚拿尼亚，竟按手在他身上，叫他能看见。”亚拿尼亚回答说：“主啊，我听见这人许多人说，这人怎样在耶路撒冷多多害你的门圣徒，并且他在这里从祭司长得来的权柄捆绑一切求靠你名的人。”主对亚拿尼亚说：“你只管去，他是我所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面并以色列面前宣扬我的名。我要指示他为我的名必须受许多的苦。”去了，进了那家，把手按在扫罗身上说：“扫罗，弟兄扫罗，在你来的路上向你显现的主就是耶稣，打发我来叫你能看见，又被圣灵充满。”扫罗的眼睛上好像有鳞片立刻掉下来，他就看见，于是起来受了洗，吃过饭就健壮了。扫罗和大马色的门徒住在这些日子，就在各会堂里宣传耶稣，说他是神的儿子。凡听见他都惊奇，说这耶路撒冷残害求靠这名的人不是这人吗？并且他到了这里来特要捆绑他们带祭司那里。但扫罗越发有能力驳倒住在大马色的犹太人，证明耶稣是基督。所以耶稣是基督，我们每一个人都知道。我们每一个人知道保罗是一个为犹太人好，为犹太人花犹太教花热心的好，他是非常热心。你可以看到在斯提凡在被打的时候，他在旁边好，他在旁边 被打好，打到死的时候他还在旁边很开心。后来他就开始逼迫了，逼迫用那个威吓凶杀的话来对待基督徒，对待我们这些神的门徒。但是主不喜悦，用光光照他，用光光照他。那我们看到四到六节，保罗被逼迫基督徒，就是逼迫什么？逼迫基督，因为基督，我们受洗，基督徒受洗的，就是属基督的，是属基督的，所以逼迫我们就是逼迫主，所以我们逼迫人也一样，我们伤害人也一样，你伤害他就是伤害主。为什么？每一个人都受过洗的。每一个人都受过洗的，那受过洗的人都属基督的，所以他说你逼迫我，因为主说我们，你们若相信你与主同死同埋葬，今天活的不再是你，乃是主，就是逼迫主。所以我们知道说主耶稣所说的话，为什么你逼迫耶稣？耶稣叫扫罗起来进城去，有人会告诉他所当做的事。那使徒行传，在我们看把那个使徒行传二十六章十四到十九节，你看保罗怎么见证说出来，请你帮我们放出来。使徒行传二十六章十四到十九节，他见证什么？因为他在第九章没有见证说出来，当初他的痛苦就没有见证出来，他眼睛瞎看不见了，所以他第十四节说保罗见证说，我们扑倒在地上就听见声音用什么希伯来话对我说：“扫罗，扫罗，为什么逼迫我？为什么逼迫我？”那就说用脚，你用脚踢刺是难的。他还告诉他用脚踢刺是难的。那耶稣怎么可以跟他对话？耶稣可以跟人对话的。在他意象中，神他向他显现，在意象中向他显现。所以他就说你为何逼迫啊，主啊，你是谁？他说我就是你逼迫的耶稣。他第十六节他说你起来，我特意的向你显现。他可以向保罗显现，也可以向我们显现。
我们每一个人是他的儿女，是他儿女，是他的所宝血买回来的，我们可以，他可以向我们显现。那你看他特意向他显现，你要做，我要派你做执事，做见证，将你所看见的事，我和我将要指示你的事证明出来。我就是因当初呼召我，主就是叫我做见证人，我要到处去做见证，耶稣是活的神。所以保罗走这一条道路，我也走这一条道路，但是保罗走了，他伟大，那我是一个小姊妹，我不能做什么，可是我到处去做见证，帮助弟兄姐妹怎么更爱主，更亲近主，来经历神。我可以经历，你们也可以经历，不是少数人可以经历，大家都可以，是你跟神的渴慕度。所以这一节这一堂课是说，耶稣是我们的意象，你可以看到从他的意象来光照，光照保罗的时候，保罗就悔改，他就眼睛就张不开了，看不见了，看不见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十七节，要救你脱离这百姓，要救你这百姓和外邦人的手，他脱离他百姓和外邦人的手。那我要差你到哪里去？差你叫你们眼睛得开，眼睛得开。他为什么给他瞎眼？有两个用意，一个用意呢，让他经历；第二个用意呢，打开他的眼睛，他可以看到天国的奥秘。好，你看保罗写的书信，那个是特别的。他常常，他有做见证啊，他也去过三层天，对不对？他说他认识一个人到三层天，所以三层天现在的人，耶稣来到了，时间到就可以上去的。时间来到，我才会写书。要不然你看我信主这么多年，为什么27年了？我17年前他才开始叫我写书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知道人要找神，但是他摸不到神，所以要有一些人来经历他，分享出来，让更多人渴慕认识他。更多人渴慕认识他，这一位神是活的，天堂是真的，天堂是很大的。耶稣在启示录最后都有写，你们哪一些人得救，哪一些人不得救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去注意神的话，未来是用神的真理来审判的。好多人不冷不热，你要去蒙灰尘。主耶稣带我去看了，我说主啊，这不城这么漂亮，怎么都是灰蒙蒙的，看不见任何脸。最后看到一个影子，我说为什么？那他说你上二楼看下来。我上二楼看下来的时候，就一群人在那边悔改。他说我们爱主多一点有多好，为什么我们不冷不热？你看现在我们来这蒙灰尘，我们要来祷告悔改，为家人祷告，为地上的弟兄姐妹祷告，让他们不要再来蒙灰尘。所以弟兄姐妹，爱神要真，真心爱神，不要马马虎虎。你马马虎虎，你不认识神，你到那边看到他的光，你会退的。他是光哦，他是光。所以你要注意说，我们认识神还要爱他。为什么要读圣经？像我公公婆婆来在地上不会读圣经，他不识字，但是他去乐园的时候，我去看他，每一个房间都有一个天使教他读圣经。所以我公公婆婆爸爸妈妈在那边努力读圣经，因为年纪大了，90几岁，婆婆101岁才走，公公84，我爸爸96岁，我妈妈70岁，他们不识字啊，所以到天堂去他们都要读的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发现说，我们看到这一个主，那你是谁呢？他就说我就是你逼迫的耶稣。所以很多人都会逼迫耶稣啊，你第一个得救，你在家庭好多人会逼迫你，有没有这样的人？有，对不对？他逼迫你啊，你信耶稣，为什么你要背逆神啊？背逆你家里的神？不是，我们走这条路是正路。我当初我读圣经才知道，宗教没有像我们的活的神。什么叫活神？他给你空气、阳光、水。如果没有这一位神，我们人会活吗？不会活。所以我读到圣经以后，我才知道这一位神才是我要的。我过去拜了五尊，我拜了很大的神啊，一桌、两桌、三桌，可是一除就除了五台货车了，要拿掉要五台货车在。你可以看我过去拜了多虔诚，拜那么多偶像，但是没有一个可以帮我。
啊，所以我说主耶稣，所以耶稣才来告诉我，只有耶稣能救你。那我就说好，我试试看啊。所以我就因为这样得到神的祝福，那我虔诚的来，我说今天没有你救我，我没有今天，所以我为着你，我一生献给你。所以我一生献给神，按着神的心意来走。所以他第十八节说，我要差你到那里去，你的眼睛得开，你那从黑暗中归向光明。神救他，用这样的来传他福音，怎样救他？那撒旦权下，他说要从撒旦权下，让他归向神，又什么信我得蒙赦罪，和一切成圣，和一切成圣同得基业，他跟其他的圣徒一样可以同得基业。所以保罗神给他有那个能力，他敢在那个亚基帕王面前做见证。好，我也是一样，我神叫我到哪里去做，我都是做见证，因为主告诉我说你是我的见证人，所以我会去做见证。就是因为什么，我那么痛苦的人今天能够过天上那个喜乐平安的生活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我们爱他。你父母，你做父母的人，孩子爱你，你高不高兴？高兴。孝顺你的时候你很开心，但是背逆你会怎样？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每一个孩子，你自己生孩子就知道了。所以我养孩子，我现在就是说学一个功课，我年轻的时候我做妈妈，我年中的时候我做朋友，年老我做客人，我跟孩子好相处，凡事都祷告，神就给我们有好相处的机会，你就不会家里家庭纠纷啊。你要有神的真理在你的里面。为什么要读经？好多人不读经，你到天堂还要补经，还要补读经。为什么？因为天堂都是用神的话跟神生活的啊。你到天堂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我们每一，你看我公公婆婆，他说我，你的事工未来大，越来越大，我们要努力读圣经，用神的话为你祷告啊。所以我知道说我到天堂去看公公婆婆的时候，那是耶稣带我去的，所以不是我自己能去。主耶稣在圣经不是说吗？我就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透过我不能到父那里去。所以我们都是要耶稣带我们啊，耶稣带我们去你才能去。所以我现在为什么鼓励弟兄姐妹，这个教会这么棒，这么好，神的同在，你们要更渴慕神，更爱神，你们才能够教会得救，你们才能够得救。将来教，现在神在分教会了，哪一些教会该留下来，异端的教会神都要关门。哎，现在神已经讲出来的话，四年前讲的话现在都应验了，好多异端的都关门了，神会关门的。那我们爱主的好的教会不多，所以好的教会要起来爱主，作为灯塔啊，作为灯塔来让神为祷告，一作业可以祷告的，他叫你起来你就起来祷告。我就是一个祷告的人，他叫我起来几点起来我就几点起来，我就几点起来祷告。为什么？为了这个国家啊。所以我为什么我为台湾的国家这样祷告，我来你们新加坡，他们国旗给我，我国旗挂在我祷告殿，我每天敬拜就是连敬拜都要带下，带进你们的新加坡的话啊，带进来祷告。所以为什么我是列国的代祷者啊？列国的代祷者，我到哪一个国家神给我负担，我就是为那个国家祷告。我祷告到神说 OK 了，那我才听，要不然我要照这样祷告。所以你们就是在这个国家的一份子，大家要努力起来祷告，使这个国家转化成为基督的国，让基督的国在这里来宣扬神的荣耀。我相信这个是你们可以。所以保罗有见证的能力，才能在众王的面前，众王的面前来成就。那你看他三日不吃不喝，对不对？他看到异象，他三日不吃不喝看到异象。那那神呢，造访亚拿尼亚，告诉亚拿尼亚，那九到十二节他就说在造访他，当他起来的时候往直接去，他叫他说你去拜访，去造访访问那一个大数人名叫扫罗正在祷告，他就跟神祷告啊。那你看从那个时候十二节，保罗也看见哦，看见了这个异象，有一个叫亚拿尼亚进来给他按手。我相信保罗很痛苦，因为一个正常的人很健康的突然被光照到眼睛看不见，所以他会很辛苦的。
但呢他就看到祷告的时候他眼睛看不见，但他灵眼看见，他看见一个异象，说扫罗这个亚拿尼亚会来给他按手，他我相信他这样就比较安息，要不然他会还急躁，他会痛苦啊。让扫罗有这三天的悔改，主要叫他怎么知道说人在有能力不如主一道光，所以主的光是非常有能力的。我常常看他光远远从空中光一下来，再变为人形才下来跟我见面。那我到天堂去的时候，我眼睛是被打开的，我到天堂去看到光我不会感觉怎样，开始我去也会啊，开始我去也会。所以你眼睛要被打开以后，像保罗眼睛被打开，光来就不怕了。为什么？耶稣已经把他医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这个十五到十六节，我们主说亚拿尼亚给他回答说这个人怎样怎样，后来他就告诉他说你尽管去，这是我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面前以色列面前做见证的，宣扬我的名，使他能够在外邦人也会为我受许多的苦。所以亚拿尼亚明白神也拣选了扫罗，那他并且他就分别出来，他知道他是被分别的。我开始传福音，我也是很热忱传福音的，到各地去看望，骑机车到处过去各医院去看望，我的得人如得鱼，我都是一家一家一家一把一把抓的。我这一个家一个人信主，我一定昼夜祷告，到他全家得救。我是这样的人。好，所以神差在2007年就差我到神学院去，神学院去的时候边出去做见证，边出去讲道。来帮助更多需要的弟兄姐妹。他说我要差你到我迷失的羊的家里去。那我说我要去哪里迷失的羊家，他说不用你担心，我会自然人家邀请你。所以大家打电话来我教会邀请我，要不然我要去哪里我不知道，可是神的话一出来就有人打电话来教会邀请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在基督里要被用的时候，你要全心全意被神用。那你不会做什么，你只有祷告，晚上常常起来祷告，睡不着就祷告。好多人睡不着用安眠药，我吃安眠药睡两三颗安眠药睡两个小时，我很痛苦。我感觉到说那为什么不如后来有一个牧者跟我们讲什么，你要灵粮太阳还没出来就要起来了。我说好，那我就不要吃药了，我就起来祷告。所以我经历圣灵大浇灌，就像《使徒行传》一样，第二章我被浇灌，哇，那个火烧到我整个人不行，有地会转下去的，方言讲不停，我才知道说哇，这一位神不可思议。好，所以神要用你要爱你的时候，你不要退，你退到天堂去的就不一样了。所以我们爱神，我们要真心爱神。又看见这一个主在十九节，在九节跟十二节这一段时间，让亚拿尼亚看到这个异象，扫罗也看这个异象，就是同一个异象。神给他们两个是看同一个异象。这个扫罗也看见，他也看见，所以让扫罗放下心来。那亚拿尼亚也知道说，这是神给他，他是神拣选的，他就去了。所以有时候主告诉我去为谁祷告，我说主，这个人这么悖逆，像那一个吴淑珍陈水扁的太太，他那么悖逆，神叫我半夜2点的时候起来为他祷告。我说为什么要为他祷告，他那么坏。但是神说你要为他祷告，免他一夜下阴间。他叫我说你要为他破罐顶，我说为什么要为他破罐顶，他说他被喇嘛按头，他现在 命 快不见了，他说你要赶快为他祷告。所以我就半夜起来为他两个晚上祷告，第一天祷告他就平静了，第二天祷告他已经救回来了。神都纪念这些外邦人还没信主，因为他是他的百姓，我们不过是他的儿女。那我们儿女要不要像在地上的儿女孝顺父母？我们要孝顺我们的神啊！我们的神是救我们的，全世界是我们的神最伟大的。所以我要跟你讲，我们爱神要用真的，爱神要认真，不要马马虎虎。马马虎虎你要进天堂很难，为什么？因为天堂是有律的，有律的。在现在每一个神要被熬炼你，你要给熬炼，将来到天堂去你就享福。你若在地上马马虎虎过日子，你到天堂去
未来审判以后怎么样都不知道。好，但是我们的神爱我们，信了耶稣以后，我们就要热心来爱他，来爱他，经历他。他圣经写的话都可以经历的，你们若不去经历他的话，怎么知道是真的呢？天堂现在已经为你预备，添加预备好了，你们信吗？这么小声，几个人信？对呀，少数的人信啊。其实他耶稣说的话都成就了，房子已经盖了 一大片，前天耶路撒冷都盖好了。哦，神叫我带我去看，我第七本书、第八本书都带我去看。他说新耶路撒冷建好了，我带你去观赏那个品美丽。所以我去看过，哦，这个不是异端，也不是天方夜谭，那是真正在圣经所写都有，你去看，哦。所以人家说你灵体买那个圣经没写，我说为什么有三位一体？就是有体嘛，体不是肉体，是灵体。但是耶稣不一样，耶稣跟以利亚跟那以诺都是活活被接的，活活复活的。他们有肉体，他们也有灵体，好，不一样。所以我发现说，我们爱神，我们要有一个专一的爱神，专一的爱神。那我们爱看见神的时候，我们要渴慕他，爱他的话。你将来到天堂去，你读经读到熟悉的时候认识他了，你到天堂去就直接到他的宝座上去敬拜了，你就不用再学功课了。哦，好多人就到天堂去还要再练圣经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苦读恨人气人，这些天堂没有恨人气人的地方，你进不去的。你在地上必要先认罪悔改，没有认罪悔改进不了天堂。为什么？因为天堂是和谐的，是平安的，没有这种罪的地方。所以你要地上要改变好，我到处做见证就是这样。因为我到天堂去，我知道人伤害你，你要原谅他，你不原谅他，你恨在里面，天堂没有恨，天堂没有恨的。好多人没有恨就回不了，那么恨啊，没有办法回天家，都躺在床上好几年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神要我来分享，就是说让弟兄姐妹知道天堂是和谐的，天堂是平安，是爱的地方，没有恨，没有气，没有欢怒的地方。啊，所以希望弟兄姐妹听秀兰姊妹在这里跟你们讲话，能够让你们听清楚天堂是和睦的。在地上不和睦，你到天堂是不行的。夫妻也一样，将来你去就是遇见的，就会看到他的。所以我们发现说地上你对付好了，你就不会这样。我们基督在每一个人身上，你们每一个人是不是从那个千万人中选出来的那一位？若是你们知道，那就是你们有福，你们要到天堂享福。但是你们一定要悔改，不只是悔改信耶稣而已，我们绝对要在弟兄姐妹不间隔当中要和睦，不要爱面子，面子不值钱，面子不值钱，永生才值钱。好，永生才值钱，不要爱面子，好吗？我是感谢神说，让我能够在过去被人伤害的时候，我可以去饶恕他。人家再怎么样欺负我，我都是哭一哭就过了，我也不去辩驳，我也不先申冤，因为神都告诉我说，孩子，你流眼泪了，我安慰你，我要擦干你的眼泪。但是你不跟人家辩驳，也不敢，我会替你伸冤。他常常这样告诉我，你不要辩驳，你不要去想要伸冤，神说我来替你伸冤。啊，所以你这种人是有福了，别人还不 得不到，你就先得到了。我们要有饶恕，在马太福音第五章第六章他说什么？你若十四节十五节，你若不饶恕人，天国也不能饶恕你。所以你都不饶恕人，天国怎么进去呢？天国没有不饶恕的地方，天国是和谐的地方。好，所以我们知道为什么叫我先上去，那带下面的人渴慕的人上去。为什么？因为要学习包容，不要再伤害。哦，别人伤害你，你跟耶稣要，耶稣医治你。好啊，你就不会受这些痛苦。我们每一个人神是这么爱我们，让我们来到神面前就得到帮助。保罗在提摩太后书，哎，不是在那哥林多后书十二章一到十节，他说到什么？十四年前他被提到三层天，他没有说他是说我认识那一个人，
就是他说那十四年前他被提上去，保罗那个时代在乐园里还没有能说的，你说那个时间神还没有开始要说，现在我这个时代我可以，神叫我要说，末日来到，神要来到了，主那一段时间跟我讲，我已经在门口了，他要来是一瞬间了，非常快的。他以前来的是用这样飘飘的，这样飘飘的下来，现在不一样，现在是哇一瞬间，这个是说他快速要来到，他有跟我讲，我是快速要来到。好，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每一个人爱神爱人，那是神给我们的权柄，那我们要去守住这个权柄。可是我们爱神，我们会有生气，但是请你不要气，你气就把圣灵挤出去了啊，圣灵在你里面，他是要让你谦卑的，我们要学习谦卑。那哥林多前书十章十节说，因为他信又沉重啊，又什么又厉害，甚至他气貌不扬。你知道保罗为什么被人这样讲？其实我到天上，耶稣把我带到保罗面前，就看到保罗，保罗下宝座了给我握手。原来他为什么大家说他气貌不扬，那椅子比较高，宝座的位置比较高，他要上，因为他人矮不高，他的脚是欧子显的，我没有看过，我不知道。他上椅子的时候，他一拐上去，我才看到他的脚是窝子显的。所以为什么那个哥林多前书的人会笑他？为什么会笑他？因为他就写的书严厉，大家不能接受啊。所以末后日子要接受严厉的话，圣经公义的话，要顺服。没有你进天堂是有，你也信，因为信就得救了。但是我们不恨人，你恨人你就没有办法，因为天堂是和谐的，神有要救你，但是你要把这个恨拿掉，你才能进天堂。为什么？神要人人得救，不要一人沉沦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来告诉弟兄姐妹，就是说我们在地上有苦难，在这里面有平安，但是我们那个苦难靠着主走过来，靠着圣灵来得胜。你不要在里面再翻腾，不要，你就要饶恕。一饶恕以后呢，你就海阔天空啊！啊，你会很自由，跟神的关系会越来越好。那你跟人有关系，关系不好，你跟神关系也不会好。为什么？那个隔痕在。我们要坦然无惧来到神宝座前，啊，让我们得那个更多的祝福。所以这篇道就是让我们知道，主是保罗的意象，也是我们的意象。我有常常主来的意象，他会告诉你怎么做，怎么做，他把意象给我，把那一个意象呢，计划给我，我就照他的意象来做。所以为什么耶稣来用光来光照保罗，让他眼睛看不见，就是要有一个目的，让他得救以后，他打开他的眼睛，他眼睛才能看见天国的奥秘。要不然你看保罗有多辛苦，一个人走一生跟着神这样一生，为什么？因为可以耶稣与他同在，继续常常天上下来，这是我可以了解的。我就是这样，我是一个天上上去常常下来，那我的灵粮不足，他会把我倒掉天上去饱足。这是因为每一个人灵体都属神的，我们是谁生的？我们不是人意情意，这些生的，哪些是谁生的？乃是神生的。神生的是可以上去，带你回家有什么不可以呢？可以的。好，所以弟兄姐妹，这一篇道让大家能够有机会好接受耶稣的人是有福的。好，你接受耶稣有，像我就是这样，耶稣跟我讲什么，他们跟我讲什么，就是说你信了耶稣，你一家得救有什么不好？这是我的意念里面的，所以我一信主以后，我全家得救。你知道我第一天信主，我写一个字条叫我弟兄回来不要点香，我今天信耶稣，他两个眼睛瞪着我看，哇，你今天怎么一夜之间信耶稣？我没有跟他讲我信耶稣，等到我要回来他要点香，晚上回来都是他点香的，我说今天不点香，因为我信了耶稣，他就感觉到说为什么。后来我说等一下我在房间我再告诉你，孩子回来一样，我们告诉他以后，他说好吧，有平安就好了，他每天带我看医生也看腻了。好，所以我知道说这一位神可以这样帮助我，让我因着他有这样的一来越健康。我们开始的都是会有一些属世的事情会在我们身上，但是你要撇下属世的，慢慢耶稣给我讲一句话，
家人一直在拉我，他跟我讲一句话，孩子，信仰不同，思想也不同，行为也要不同，看法也要不同，因为你现在是天上的子民，我们不是在地上的子民，我们地上活，但是我们要活在天堂，好，所以我们要行走在圣灵的能力中，活要活在神的话语信实中，这样你们才会有那个能力行走。你要活在话语的信实中，神的话是信实的，所以我一直活在他的话语上。这个他的话是灵，是生命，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的能力。所以你每天活在神的话语中，你的能力是饱饱的，你不用担心说你会怎样，只要他的话一句话给你，你就病就得医治，你身体就得平安，好吗？愿主祝福我们，看保罗一样怎么样被医治。你看他鳞片，那鳞片你本来眼睛是看不见的，但是亚拿尼亚一按手，他鳞片掉下来，那个鳞就掉下来，眼睛就打开了。所以神为了要打开他的眼睛，他用这个方法。所以每一个人得救不一样，他得救很特殊，我得救也很特殊，他说只有耶稣能救我，我才来信耶稣的。所以每一个人的救恩都不一样，但是若是今天不是主耶稣告诉我说只有耶稣能救你，我还是继续去找人，还是找医生也找不到，找拜的也没办法了。他说我已经给你做法做这么多了，还是没用，那表示没用啊。他帮我做法，你看师父都帮我做法，没有用的。好，只有耶稣才有用。那我后来我就说好，我信了，就我一家有什么不好？所以他是我们的意象，神是耶稣是我们的意象。我们有意象，我们才有方向嘛。对不对？意象就是我们跟耶稣走的方向，所以我常常因着他的意象，我可以明白神要做什么的意思。所以每一个人都可以再有意象，耶稣是我们的意象，你们都可以的，不是保罗特别，也不是我特别，每一个人都可以。好，我们来做一个结束祷告。天父，感谢你，谢谢你，每一个人要像保罗一样被你使用啊，被你使用，还要被圣灵充满，每一个人要被圣灵充满。今天晚上，今天早晨，求你来充满他们，让他们晚上回去向你祷告呼求的时候，主啊，每一个人在晚上上，他们就要得着你这一份充满，充满，每一个人都要被圣灵充满。扫罗所得的，他们都要得着。主，谢谢你，主啊，你又有在场，有人家，有一些还有国民朋友还没有信主的人，愿意来归给神，请你们可以来走到前面来接受耶稣的祝福，愿不愿意啊？愿意的人请你们出来啊！因为走这一条道路，我拜过来，我才知道这条道路是自由的，使我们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我以前病那奄奄病两年啊，没有办法找不到医生，但是后来主耶稣说只有耶稣能救我啊，所以我今天能够得救是耶稣给我的恩典。若可以愿意的人请你们到前面来，来接受耶稣，让耶稣有更多的这样的一个爱来充满你，把那个祝福，天堂的祝福，永生的祝福临到你们。有愿意的人出来，让神为我来为你祷告，求主来帮助你，让你得着这一份天堂永生的祝福。谢谢耶稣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。富人因此可撒了喽，好嘛，也是个嘛，也是个喽，还那个是个嘛，也是。啊，很好，啊，刚讲住，来来信耶稣，耶稣很好哈。你听国语啊，听台语，台语吗？台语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哦。愿耶稣祝福你，你跟我一个祷告好吗？主耶稣，我爱你，我要来相信你，请你，我欢迎你进到我里面来，用你的宝血洗净我的罪，赦免我的罪，请你救我灵魂体，让我能得永生。感谢你，请你祝福我的身体，从今天以后我要成为你的儿女，你的女儿，我也要得着健康，请你祝福满满。谢谢你，欢迎圣灵
进到里面，在里面，我感谢荣归给你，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好，天父感谢，祝福他，主啊，你如何祝福我，你也祝福他，使他的身体强壮健康，在年老的时候成为你贵重的器皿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爱，将这荣耀归给你，将喜乐、平安、健康归给他，将永生归给他。谢谢你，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好，愿主得赏。好，那我们看，哎呀，还有一分钟，我们来做结束，来感谢神，向天父谢谢你赐福给每一位，让每一位有疾病的人回去看这段话，像扫罗一样，他就得到医治。每一个人都要得着医治，因为你是应许，凡信靠你的人就必得着医治。主啊，你在十字架上为人受了鞭伤，他们得救赎；得了刑罚，他们得平安。主，你的话是永不废弃的，你的话是永远坚定。所以，请你祝福每一位没有出来的、渴望接受的人，主，你都来暗中祝福他们。谢谢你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好。